我想补充一点，就是我觉得你们今天舞台设计两组都做得特别好。上当了这一组，最开始的时候你们有一个滑步，然后定在那里。嘿，朋友，我说是你小的熊猫眼儿，这个说的就是你，我你家里有老妹儿。这个是谁想的？这个是我想的。这个想法设计非常好。剃刀这一组的舞台设计是谁想的？方哥。对，大部分是我出的点子。我觉得特别好的是，因为一个人在前面 rap 的时候，后面的人并没有抢，而是在很定的站在那里听他说。包括 Kenny， 你出来的时候给我的感觉就是你非常稳，而且包括所有的状态能带入进去，在你那个情绪里面。Krendy 出来的时候，你们两个去做那个配合打 backup 的时候，也是非常稳的站在那，只凸显 Krendy 一个人在这儿，整个团体感看起来非常默契。达到了一个能够享受你们的表演的感觉，非常好。我有一个问题，你是先有这个 beat， 然后你是根据这段 beat 去写的 verse， 还是？没错，先有这个 beat。所以这个 beat 中间停的每一个段落都是他原先有的。前面那一整个空拍全都是，最后做了一个三拍的设计。非常可，我觉得你太帅了。如果不是因为你在剃头发的话，很有可能这一段就被吃掉了，起不到一个压轴的作用。哎，鬼词，真的，你说什么话我真不在乎，你可能听的歌太少了，就这么。没关系，我只是表达我个人的看法，我只是觉得还有很大的提升空间，但我觉得你今天剃这个头这个事情，我觉得蛮炸的，确实有炸到我。我是希望能够分享我的观点，希望他能够更好。但是当他这么说的时候，其实我也觉得 OK， 没关系。因为当你成为了真正 star 之后，你会有遭受各式各样的声音，有好的有不好的，你需要去从中吸取能够让你进步的东西，这也是成长的一个环节。今天两个女生给我感觉就好像都在打酱油一样，没有在很融入这个状态里。Nora， 你是忘词了吗？是的。真的，我想对你能不能兑现，那就是掉的水。你这个失误特别明显。其实你刚出来的时候，我觉得是比 Key 要好一些的。我觉得哎，好像有点在状态，但你一下就忘词了，就一下让我就非常下头。我说一句我个人话，我觉得秃子，他赢了作品，但他没有赢做人。我觉得你的歌词写的有点像小孩儿，虽然他可以 trap， 但是我觉得。还是要有一些实质性的意义去传递到给别人。